早晨，唔好係意思啊，我哋坐緊啲廳會唔會阻住你啊？唔會啊唔會啊，隨便坐得㗎啦。睜了開眼嗎？差點不小心再睡回頭嗎？需要滋養嗎？即管加點果醬味覺升華，冰架匹配嗎？點一首歌輕快地提神嗎？榮耀嗎？就算天陰不算氣氛，就算熄燈不減信心，平凡裏尋完美。Such a good morning， 就算未來沒肯定，籌備過或太任性，期待雨後會是勸慰你警。Such a good morning， 其實未來沒規定，悠長歲月記住以心感應，要對快樂有憧憬。